等他们看到前点方不急，先不打，再等。OK， 我把坦克转到 N1，我们抓前点，一起大家去投手，投手手脚，还没，汉 W 前地方，前地方3、2、1，那么前地方，他们应该就能收掉吗？我把以后给他缓，先不脚上你可以甩去 NW 一点，然后我再一脚。他们要打前点了，你们现在坏一点。不急，慢点，好嘞。不急，把放上一点，往上放上一点没关系。然后他看到，然后准备看到前的 AC 前的，准备3、2、1 AC 前的，快攻回去。教练防，不能防，他们要刚头。选手，前点小心，来，住，来起来，上面可以抓他们的前面，他们前面很多。OK， 他们抓的时候 OK， 来，就2个，9秒嘛 ，OK， 快点，你们甩去 N 一点，不要带 AC 了，你甩去 N 一点，你们甩去 N 一点，我等下抓 NW 那些踩上的多少，看 NW 3、2、1，NW 9，来，不急，他们2波要上来了，别看了，不急，还没，他们又退回去了，没事，他们必须跟缓战，再等一波，他们在，OK， 看下一步就行，他们会打前面，你不要前面坏一点，前点，来，我给你，来一下我上的，然后我上，继续走下一点，我现在我看 W， 看 W， 我看 W， 升的，准备3、2，你走过来，升的，等一下嘛，有人在锁弹了吗？上去坏一点吧，坏一点，把前点接好，接下前点，3号，我要回去走地堡，3号。你们先这边就点下领方，还没。接过来，他们就看到 NW 走，3、2、NW， 我绕到 NW， 准备3、2、1，绕到 NW， 不多，你这样他们就看到，好，快点，这边打，没事，就一样，上去把抽在那个地堡 AC 一样，我们就在 NW 这里说。后偏 S1 这波要走。OK。一样，我们就先抓前点，不急，他们在看，不急，就手假的。OK， 可以。OK， 不急，再等。我一样短球，全防，给防，全部下，还没，我看 SF 打前哦，对，3、2、1 SF 打前的。Nice， 给点防，不一定防，不点抗性，他们还没打，防，给防，先给防，不急，他们在强拆地堡。没事，三号在出，他们点他们，不急，来，把人拦下先，不急，等我们看 AC 地堡那边，看 AC 哦，这时候转 AC 哦 ，AC 那边准备要扑，3、2、1，看扑。OK， nice， 现在，然后 A 拉回一点，拉回一点，全放，先给，啊，我死，不是防守的，能说掉吗 ？OK， nice， 都闭上口 ，OK， 你们散开点，这边现在应该就全部打一波，他时机刚好，要打，打，防，中间防，奶住，最后的吧，先自己看一下，马上到。跟方向要打，打了一波，给防奶起来，这边一波有 CD 了。小心我上海的坡上飞一下。他们没跑的话，你这边先扣一下。对，坡上没跑，这个没跑。先打。可能在看，小心点。你看要打正中间。打了，对方，3个推进去，看一下。我快到了。往下面走一点吗？3号这边往里推啊！上坡向后。他可以回来，不急。这边你回来人。
就是回来点，回来偏上，回来偏上，先回来偏上，先回来偏上。小心那个，他们后边被搅乱，他们后边被搅乱。你们稍微推一下，稍微推一下，往 AC 踩，你们下坡踩 AC，下坡踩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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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C。去留，先留，他们要打，他们要打他们后边。你们现在找我，现在找我，小心，我在是不是你现在找我，我还是走，走过来，走，找我，去走，我 W 升到准备看实力内，走过去看实力交 ，S 不升的，走 ，S 不升的，准备3、2、1 ，S 不脚升的，先把 S 不推过来，往上推过来，有那红点找我，N 角红点找我好不好？来，说走，他才这样。他前锋脱解，你可以疯狂脚本组成。小心不要被打大扑救。你可以慢推，他们会打中间，你慢推点，不要扑救。来起来！买去！我知道，我们就 OK。我回头我们把它夹中间，我把它夹中间不急，我看 N 脚走，看 NW 准备要3、2、1 ，NW 脚，清掉，有点伤害，兄弟。拿起来，不急，把脸上打，把 W 脸上打，不急，打脸上，慢慢推，他们一脚来看，铁防，来住，我们走，一脚走，去走，可以推断，但是现在脚都可以推断，去走，下一步我打深的 OW， 下一步我打深的 OW 过去哦，没有，看这个等反脚下，再等，按照扎对地方准备3、2、1 ，NW 看石头那边，一波，能听到吗？什么时候还不够啊？我现在都不要看，给防，都是可以防。他们没打出来，他 TP 还在，不急，他们往这边翻，打了。他们被守，不急。小心点，慢打，推。不急，才怪。你们 TP 就靠我们要给他们一拳的，让3个巨脚们不急。然后我一样会把人到 NW， 我会绕去 NW， 看我的那个速 NW 准备3、2，我绕过去顺 NW， 速 NW。你会手段吗？先要打。不急，对面有技能，小心点，我给注地了，你散开点，来起来，往 S 散开点，往 S 散开点，然后打前点，防住，走过来 S 走过来，拿下，往西走，我们要把人打死好不好？扣你多一点伤害好不好？我去走，我把人绕到 NW， 要上去 NW 准备要3、2、1 NW。这边要打，伤害好不够啊！我操，我这边是死了，这存在的。离开中间，他们在看中间，小心，离开中间点。他们在看 AC， 小心，铁防，我们是走过来 ，S 走过来 ，OK， 可以走，我回，没事，不急，我等下会打墙边，不急，我等下会打墙边，一脚贴墙，准备3、2、1，墙边。收掉 ，OK， nice， 收掉 ，OK， 不急，我在 SW hold 住，不急，他们在看1的，不急，慢走，慢往A推一点，慢推，中间小心，他们都打中间了，他们在看中间，这边要打，他打 A， 就走上，他打完，走上，因为他打你的，不急，推过来，推进来，我回头打 SW， 不急，你们去 SW 找我 ，SW 贴墙这里3、2、1 ，SW 贴墙。我伤害这么低啊 ！DPS 他妈找我好不好？他在看我的一脚，他在N 小心，他看1，那他 OK 走压上，他打完，他会打，走 ，DPS 找不到我的感觉啊，还是我有点死亡了，就剩一些畜生 DPS， 不起，走上，一脚走上，先脚，然后等下一波比较对冲，不急，那是应该快哦，不急，走上，看实力位置，看往上，全部看往上，对冲3、2、1，对冲，中间，nice， 散开，他们没打了，散开了，还没打了，把 A 脚的人切掉，把 A 脚切掉 ，SW 小心，他们在看 SW， 小心，不急，他们要打，他们打，要打，散开区 SW， 散开区 SW， 中小心，散开了 SW， 我在 SW， 我在很深的地方，我要打一波大波了 ，SW 走过来，准备开始脚坡，准备3、2、1，小坡，哎，他妈断水灯破你妈呀，畜生是不是啊？不是你们能不能找我啊？今天能不能找我啊？散开，现在散开，你技能快手都是找我好不好？散开点，离中间有点，他们中间被脚往一走，散开往一走，他们应该在看中间，他没看中间 AC 脚这边 ，AC 脚那边小心，不急 ，OK， S 不走开 S， 现在走开 S 不，教你们的斜区 S 不，教你们的斜区 S 不，先教起，接下来在 S 不准备看实力，真的准备3、2、
一看扑的中间，扑的中间，有没有伤害啊？伤害有伤害，我还是这种伤害。他一样都在看扑，他一样都在看扑，他一样在看扑，假的，还没打，有了有技能了，还没打。NW 他们在看了，N 脚小心，不急，我2秒，我再等我一下，准备看 NW，准备3、2、1，看 NW，nice，清掉，他们在狂捋，我们就狂脚他们，快点杀出底，快点脚上残血，他们技能还有2秒，好，技能好了，你可以残血的脚下，然后3开，没有，哎，他在看，他在看，好，我真的死啊！别，脚下不急，我们 NW 走一点，往走过来，看我的 W 走过来 W 准备3、2、1 ，NW 脚，把它缩掉吗？把那个残血缩掉好不好？那个残血锁，看我上把它缩掉，把脚掉，我看他有技能，真的有技能。不急，他们在看 A，我给朱莉把 A 拿起来。